击中了地面，就在站立地当中 KO 了对手。结果一击扫，后手我打到，有一个前手，二次击倒，一开始了。好了，现在这个日本的这个高木健太，现在他的大脑好像出现了问题。这个日本选手不怕死，专挑中国高手打，结果被轮番暴揍，脑子都出问题了。这个被中国选手轮番暴揍的日本人名叫高木健太，他曾三次来到中国，三次都被中国选手暴揍，可谓是屡战屡败，屡败屡战。今天小吴也是给大家分享高木健太三场被中国选手重拳 Q 的精彩比赛。这第一场比赛就是高木健太对战我们中国的玉面杀手宋克郎，这场比赛也是高木健太在输给死神方便后再次来华复仇，在赛前就放下狂言，称一个回合内就能够拿下宋克郎。好的，比赛继续，我们可以看到宋克郎对战高木健太，两个人一开始就踢腿攻击，两个人不停的牵手踢腿，漂亮。宋克兰也是保持一阶距离，可以看到高木健太再次向前，我的天，连砸了点拳，但是我们的宋克兰身为这个红色拳的方，这个进攻防守也是打得非常出色，可以看到宋克兰这个时候漂亮前手压。哦，高木健太又是一个转身扫踢，很明显我们可以看到高木健太的打法非常激进，几乎是压着我们的宋克兰打。当然是宋克兰也是非常聪明，他也是把高木健太放进来打，这个时候想要抱腿摔嘛。哦，放开了。好的，比赛继续，宋克兰再次后撤，高木健太也是想要向前压进去，但宋克兰身为我们中国的战地顶尖高手，在这个战地打击上面就没有怂过。哦，前手再一次向前，宋克兰也是后撤，先放进来。要知道宋克兰散打出身，他还是我们国内的 MMA 顶尖技术高手。哦，又来一个高扫，双方还在直拳试探，可以看到宋克兰，我的天，直接一拳将高木健太打飞，紧接着也是找到一个突破口，连续向前压进去。像高木健太也是想要抱住宋克兰，但是根本就没有机会。宋克兰现在也是像开了挂一样，我的天，再一个高扫。宋克兰现在也是打开了局面，他也是想要给高木健太一点颜色下瞧。高木健太连续直拳，宋克兰也是前手摆拳，想要抱摔，但是在战地比赛规则是不被允许的。两个人紧紧的抱在一起，好的，分开。现在的宋克兰也是一肚子火啊，他想要给高木健太一点颜色下瞧。又一次前手没有打进去，太可惜。可以看到高木健太又是个扫腿。哦，宋克兰提膝格挡，这一波做得非常不错啊。宋克兰现在也是在找这个机会。高木健太也是不停后撤啊，宋克兰还在不停踢腿，砍腿如斧。再来一个高扫，漂亮。宋克兰也是再次后撤，高木健太可以看到也是想要抓机会。宋克兰再一个踢腿搂抱提膝。目前高木健太也是不敢放松，因为他知道宋克兰，哦，有的一击必杀的能力，我的天哪，直接一拳 KO。话还没有说完，宋克兰直接一拳打中了高木健太的点上，高木健太直接应声倒地。这一拳宋克兰打得太狠了，高木健太都顶不住啊，直接是瘫软在地上。不得不说，宋克兰玉面杀手的称号果然不是白叫的，高木健太也是被打得龇牙咧嘴。最后这场比赛在裁判的一致判定下为宋克兰首回合 K 获胜，那么恭喜他。紧接着让我们观看高木健太第二场被中国选手 Q 的精彩比赛。没有击中的地面，就在站立地当中 KO 了对手。结果一击扫，后手我打到，有一个前手，二次击倒，一开始了。好了，现在这个日本的这个高木健太，
现在他的大脑好像出现了问题。这个日本选手不怕死，专挑中国高手打，结果被轮番暴揍，脑子都出问题了。这个被中国选手轮番暴揍的日本人名叫高木健太，他曾三次来到中国，三次都被中国选手暴揍，可谓是屡战屡败，屡败屡战。今天小吴也是给大家分享高木健太三场被中国选手重拳 Q 的精彩比赛。好的，现在让我们来到高木健太来中国的第二场 KO 赛。他这场比赛的对手没错，就是我们中国的不败死神方便。有着59场不败战绩的方便，对战高木健太在赛前也是发言，称三个回合之内就能够拿下高木健太。现在两个人也是不停的攻击，可以看到方便不停的踢腿提膝。目前两个人打的是相当的谨慎，方便这个时候也是给了高木健太一个重击独秒。这场比赛真是非常的狠，可以看到高木健太现在对战方便，方便也是吃了串没有踢进去，高木健太主动搂抱，裁判也是要求分开。高木健太对战死神方便，双方选手还是保持一定的距离。这个时候高木健太还要向前进攻嘛，可以看到方便此时也是非常低分的，他漂亮一个高扫。目前高木健太对死神方便还是非常恐惧的，高木健太也是不停的重拳想要攻击方便，但是方便可以看到依然是在找机会，漂亮小腿提膝格挡，还想要抓机会。哇，这个时候搂抱在一块，可以看到高木健太跟死神方便紧紧的搂抱在一起，他这样的打法非常聪明，这也是让我们的方便根本就无法进攻。双方选手也是不停试探，我的天呐，高扫，再是一个重拳，高木健太一拳打中了方便，两个人紧紧的搂抱在一块，不得不说这场比赛太狠了。又是一个前手后抡，漂亮，裁判也是要求分开，紧急要求分开，比赛继续。现在方便是不停的抓机会提膝格挡，然后一个侧串，哇，我的天哪，太凶残了这一波。方便还想要抓机会，可以看到方便这个时候也是后撤再来一腿，腿法太过犀利了，方便也是搂抱在一块，双方选手紧紧的搂抱在一起。好的，裁判也是再次要求分开，可以看到方便也是想要向前，但是高木健太这家伙打法太过于谨慎，两个人还在不停试探，可以看到高木健太他也是想要向前进攻，但是方便一点都不带怂的。哦，这个时候裁判也是要求暂停，他示意双方选手打得太消极了，比赛继续。现在方便也是不停试探，漂亮一个前手，哇，全场直接沸腾，可以看到高木健太直接被打得四脚朝天，裁判也是询问高木健太还能不能打，而高木健太则表示没有问题。好的，比赛继续。我们可以看到方便直接是接腿摔，我的天，高木健太直接被狠狠地摔倒在地上。我们可以看到高木健太现在站都站不稳了，再一次被强行独秒，现在高木健太的这个精神都有点不大好了呀。裁判也是再一次询问高木健太还能不能继续，但是高木健太属于那种死要面子活受罪的典型，他坚决不同意比赛。不得不说高木健太的精神确实值得让人学习，老子被打出问题都不肯投降。最终这场比赛也是死神方便 TKO 获胜，让我们恭喜他。紧接着让我们观看高木健太的第三场比赛。打了一个机会，差不多了，结果没有进入到地面，就在没有击中的地面，就在站立体当中 KO 了对手。结果一击扫，后手有打到，有一个前手，二次击倒，一开始了。好了，现在这个日本的这个高木健太，现在他的大脑好像出现了问题，
这个日本选手不怕死，专挑中国高手打，结果被轮番暴揍，脑子都出问题了。这个被中国选手轮番暴揍的日本人名叫高木健太，他曾三次来到中国，三次都被中国选手暴揍，可谓是屡战屡败，屡败屡战。今天小吴也是给大家分享高木健太三场被中国选手重拳 K 的精彩比赛。好的，现在让我们继续回到比赛现场。可以看到这场比赛是我们中国的散打队长傅高峰对战日本挨打王高木健太，这也是高木健太第三次来到中国挨打。好的，双选手碰拳。这场比赛当时是在 K1 举行，所以我们的散打队长傅高峰也算是为国出战。面对高木健太，这家伙也是丝毫不怂。好的，比赛直接开始。比赛第一回合开打后，我们可以看到红色拳的方是我们的中国选手傅高峰，而这个蓝色拳的方就是日本挨打王高木健太。现在两个人还在切磋，还没有摸清双方选手底细。可以看到高木健太也是向前试探，但是我们的傅高峰好踢腿格挡，再次向前压，漂亮给了高木健太，我的天，一个重击独秒。才刚刚开始40秒钟，高木健太就被手势独秒，太狠了，真不愧是我们的中国散打队长，他这样的实力估计比史成方便还要强。比赛紧接着继续，我们可以看到傅高峰再次向前压，漂亮高扫，又是一个左手圈，我的天哪，高木健太再次被打翻倒在地上，这完全形成一个人肉沙包，场外的中国观众也是站起来哈哈大笑，估计也是看得太解气了。比赛紧接着继续，我们可以看到高木健太再次向前压进去，哦，傅高峰又是一腿，高木健太被打得满场串逃，他现在知道傅高峰不好惹，双方选手才刚刚切磋一个回合就被傅高峰打得弃甲归田。高木健太还想要试图反抗一下，我的天哪，直接被一拳击倒，这一拳高木健太再也没能站起来了，直接被重拳 KO， 太牛了。我们可以看到高木健太再次被重拳 KO， 心里面想着中国人打打的厉害，我不能急啊。傅高峰再次为国争冠，披上了我们的五星红旗，太帅了。好了，视频作业就分享到这，大家认为这三场比赛打得精彩，打得解气的朋友，麻烦给小吴点上一个免费的关注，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